做咩啊？好攰啊！点得噶？正所谓台上一秒钟，台下十年功啊嘛，唔可以咁容易放弃嘅，继续批批批。戏曲学院嘅同学可以透过种种演出体验，了解每个演出特点同打好根基。学院仲会邀请资深粤剧演员，例如粤剧名伶尹飞燕担任到访艺术家，指导学生排练剧目。我哋戏曲学院嘅同学经常喺练习室苦练，每个演出都真系有血有汗嘅。